售价上呢，来到了全球史上最贵的胶皮，它给你蛮多信心的。对，就是在做这项技术的时候，打起来很舒服，不会说完全被顶到直接弹飞。就是觉得还蛮一般的，蛮一般的，我觉得啦。如果有人把这张皮当生日礼物送你，你是会开心的。我会把它当一辈子的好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杰夫。我们今天来分享一张 Butterfly 全新上市的球皮 Zaire 03。今天的内容大概是产品的规格、使用心得，甚至不适合什么样的人使用。话不多说，正片开始。Zaire 03是 Butterfly 全新推出的一个系列，改变过往的设计，夹层内的颗粒使用最新的专利技术，变短、变密，然后把海绵变厚。击球时产生的能量更可以有效地传递到海绵，以防止海绵在击球时过度变形造成能量的损失。与 D05 对比，可以增加摩擦的面积。虽然海绵来到 2.5 与 2.7 mm 史上最厚，但因为颗粒变短的关系，所以跟原本 D05 的厚度保持一致，也就是 D05 的 1.9 mm 跟 2.1 mm。表层的耐磨性与材质与 D05 是相同的，并没有额外设计。重量上比 D05 重了1克，比 D09C 轻了2克，在相同的厚度之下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把海绵变厚，颗粒变短。但是售价上呢，来到了全球史上最贵的胶皮，在台湾的售价大概落在2600至2700新台币，比球鞋还贵啊，各位。官方影片里面有提到，与 D05 相比呢，耐用度提升40%。在材质不变的情况下，颗粒变短了，密度变密了，所以按照常理来说，耐用度自然就提升了。这一块可能再让大家长期时间使用去体会咯。再来，我就带大家去试打一下，分享一下我们的使用心得咯。Let's go！每次练完球，拍面都会脏脏的，该怎么处理呢？市售清洁剂太大瓶，携带不易，使用时泡沫忽大忽小，总是不顺畅。为了让球皮延长使用寿命，我与研发团队耗费近1年的时间研发，全新推出首款球皮清洁剂，经数百次的粘性皮、色性皮的清洁测试，按压、擦拭即可完成，泡沫稳定不黏腻，手掌一摸立即恢复止滑感。2瓶一组，300ml 补充瓶可重复填充，搭配30ml 的随身瓶，让你出门练球好携带。经测试，300ml 可使用超过1200次，用量超级省，100% 台湾制造，环保无毒，可回收，让你在球场上稳定输出，完美备战。快去下方点击购买链接，或在波尔桌球用品专卖店、高雄超人乒乓、骑兵桌球皆有贩售哦。这是我们詹同学刚刚试打完那个 Z03，感觉如何？就是一听到2.7嘛，对不对？可能会以为它很重，对。可是一拿到手，先撇除球拍，感觉是蛮适中，没有想象到是厚重的感觉，其实蛮顺蛮轻。那打起来的感受呢？正手反拉的话，其实蛮容易打通，打起来很舒服，不会说完全被顶到直接弹飞，基本上8、9成都有吃到进去，落点没有说到很靠底线，这样算蛮舒服。而且真的打透的时候，其实质量也蛮高的。如果有人把这张皮当生日礼物送你，你是会开心的。我会把它当一辈子的好友。好，谢谢你啊。
这是我们骑兵乒乓陈教练刚刚打完 ZR-03之后，感觉如何？我觉得上旋球体会感觉还不错啦。哦，上拉旋球，拉上旋球的时候还算很好上手。旋转我是觉得还蛮一般的，旋转蛮一般的，我觉得啦，就是跟狂飙啊这种。哦，你说跟真的是粘性皮比的话，还是有落差。对，其实我个人觉得拿来打反手比较好打，正手你还是比较注重发力嘛，这就是你习惯问题。如果你正手都会习惯你自己去发力，你不会说哦，就是在前面一直带啊、借力这种的，不会有太大的冲动去换这个东西。但我觉得反手就是防起来啊，对，就像你刚刚说哦弹啊、压啊，这些我觉得都还不错。而且反手你说别人搓球搓那种快的啊，你想要甩那一板的啊，蛮好合上力。这个我就敢说跟D09C比起来，还比较容易透板，然后上台的几率还比较高。我有拿那个 D09C 啊跟这个，然后我就在那边练了一下发球，对，就是他这球发出来就是偏快，就连短球它也是偏跑一点，对，偏平偏快。啊，你那种09C 可能就稍微还会比较不跳不走，对，但这个还是有差哦。对，而且那个弧线还是有差一点，所以我觉得这种胶皮啊、球板啊这种，还是要你自己要去尝试，多尝试，你才会知道说这个东西适不适合你啊。那我觉得大家可以就是过1-2个月的时候，就看一下说，这个胶皮耗损的程度，然后再来去讨论说，它的价钱，好吧？再次感谢我们陈教练。那大家没事记得来骑兵乒乓打个球，好不好？找个陈教练切磋一下。感谢我陈教练，谢谢。我来分享一下这张球皮的心得。我先讲优点。第一次上手这种球皮的时候，你会以为高阶的球皮可能比较难打透，或者是比较有厚重感，但这张球皮并不会让你有这种感觉。比方说 D09C 呢，它就会不小心让你觉得有那种厚重感。这张球皮的重量相对在平均的范围之内，击球时的声音呢，确实跟一般球皮来讲，打起来确实有点不一样，蛮靠这块蛋糕海绵在支撑的。拍面本身呢，因为内里的颗粒变短许多，减少晃动，更吃海绵本身的设计与材质。再来就是官方说的可以提升耐用度，所以皮的表面呢就越来越只负责摩擦。在防守快带对拉的时候，这张皮确实有给我那么一点信心。在击球那一瞬间，真的确实有感受到没有那么晃动的感觉。出球速度非常快，甚至在发力的时候，你可以更轻松的上台，甚至那种撞击球、弹击球的部分，你会更明显感觉到你的发力更好的发挥。尤其是在中后台发力的时候，你更可以体会这张皮的特性。它确实这样的设计蛮聪明的。我相信接下来这一系列可能会推出各种不一样的型号，我们可以期待一下。再来我们讲一下缺点，刚刚有说到它出球很快，很好发力，相对是你进台、台内小球、挑球这种手腕瞬间很细微的发力的东西，反而要特别注意，因为不小心你就会很容易把球送出去给对方。尤其是你在发下旋球、短下旋的时候，特别要小心。我们来分享一下这张皮适合什么样的人使用。当然，打职业的、想赢球的、国家队的，毕竟你动不动要退到中后台去对拉，这张球皮确实会帮助你提升一点战斗力。不能说它是 D05 的进化版，只能说它比 D05 更稳定、更全面。再来，官方提到的所谓的40%的耐用度提升，我相信职业选手应该是不在意这件事情。我相信每一个职业选手出去比赛的时候，都会直接换一张新的皮。我不觉得林昀儒会因为他提升40%的耐用度而多比2场才换皮，我相信是不会。再来是发力很好的玩家，毕竟这张球皮属于比较硬的球皮，它比一般硬的球皮相对容易感受度比较好打透，没有错。但是有可能我的打透跟你的打透的感受是完全不一样。再来，小学生适合这张球皮吗？我暂时保留态度，原因是因为以小学生的力量，他可能真的没有办法打透这张球皮，但是他确实可以帮助到他借力、快带甚至中远台的时候。但是以小学生的身高呢，可能在台内的小球，他手一伸进去的时候，他会更难去控制那个小球的力量，所以就看你换这张皮是不是要去取舍这些咯。最后，对于一般
业余玩家适合吗？我个人觉得可能没这个必要。它可能帮助你发力了，但是你损失的就是训练自我发力的部分。当然，你有预算，你想体验一下全新的手感、全新的爆发力，甚至体验它那个提升40%的耐用度，当然还是值得啊。就算哪一天打得不习惯，我相信它在二手市场也是蛮保值的一张球皮。顺带一提，如果你使用内置碳的球拍，比方说冈本智和啊、奥恰洛夫啊这样的球拍，使用这张球皮呢，它真的可以弥补你不少出球速度的部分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我今天测试下来的内容，分享给大家。如果你已经换了这张球皮，也欢迎你分享你的心得，留言在底下分享给各位咯。喜欢我的朋友记得帮我们订阅分享，我是杰夫，我们下期见咯。记得这张球皮也可以用我们家的球拍清洁剂哦，赶快去买，下期见，拜拜。